今天是报税上尾一天，这个国税局是延长到暗时七点，提醒民众，若要被报税，就要赶紧去啊，无嘛是会当伫个还点进前，透过网络、电脑，也是手机啊来报税，安尼就免阁亲身走一撮。国税局南港客厅所在是着民众赶紧来报税，因为拜五就是所得税报税上尾一天。统计到三十，完成申报的有656万件，估计阁有70000户左右还未完成申报。虽然即马网络申报真时行，不过还是有部分民众惯习到场实体申报。我想说来这边比较方便。东西给他就好了，双证给他就好了。手机报税还是需要女儿去用啦，自己不太熟。财政部呼吁民众赶紧报税，拜五各地头国税局也会加班，延长收件时间到暗时七点。有实体报税需求的民众会使运用，那未付过七点，还点进前也通透过网络、用电脑、手机啊报税更加利便。因为现在人手一机嘛，那只要说你的手机门号是自己的，那其实用行动电话认证的方式也非常方便，就不用说额外像以前一样，可能要再跑国税局来查这个查询码，或是说家里要准备一个读卡机。台北国税局表示，选择网络、电脑、手机啊报税的民众数量是逐年增加。全国今年有85%左右的民众拢透过网络报税，建议民众会使使用。那拜五无完成报税，买手就需要实体走各地的国税局查家己的资料才通报税，而且需要伫合适地的国税局申报，无法度跨局申报。记者郭明勇，台北报道。